你是不是要败家你啊？爷呀，爷，干啥呀？我操！你坐一会儿凉快凉快啊？不是，干啥呀？你听我说，你给我俩抬一下这个，抬一下这冰箱。他俩干啥呀？爷，咱俩抬出去。他俩干啥呀？你听我跟你说啊，现在当该过来收冰箱的，说了就是那个质量好一点的，差不多的500，要是质量稍微次一点的就400。你是不是要败家你啊？不是，冰柜你卖这干啥？你看你这一下东西你卖啥呀？冰柜能卖？冰柜卖500，咱们花1000块钱买个新的，真败家，你真败家你，还得添钱还得呀？真不够局势，太小。不够局你开大冷库够局势，想往哪放就放哪放。那你盖呀？你拿钱盖，我哪来钱盖呢？那我上哪挣钱去？讲话的了。那你要盖，那你当不整的吗？爷，你给我俩抬呀！人在那院收呢，一会儿人家走了。不卖，不是呀，上班去。爷，你听我说啊，不卖的。郭美男的，你得真败家，你太败家了你。你看看谁家冰箱这么小，这都一点都不够局势。这我嫌我大呢。你花500块钱卖的，你花1000块钱买个新的不得了吗？纯的损招咋一天呢？你看哪有毛病？你卖它干啥呀？哎呀，那你要这么说就不对了吧？咋的？这个冰箱这是我家的吧？啥你们家？啥都你们家的咋的？这个是不是我家的？为什么说是你们家的？又来损招了！我看你又这个又卖又伤了，你卖它干啥呢？卖它买个新的，你信我的爷，你就换个新的，这个还能12年就得坏。新的不还得添钱吗？添点呗，你也不差钱不差事儿。谁不差钱啊？哈哈的，爷走吧，上班去，我不干。在老王家那院收呢。不是，一会儿你要是出去晚了呀，我告诉你爷，走更好。你就亏了。亏。你说你这冰柜你得捡多大便宜啊？捡啥呀？人捡钱吃还得搭钱呢。他这么说的，爷还说了，以旧换新也行，把那旧的给他，把新的给你。他忽悠你！哎呀，这么傻咋呀？我咋的了？他说了以旧换新也行。咱那是新的也是。刚才那人说了爷，旧的先拉走，完下个月给你送新的。哎呀，你不能来忽悠了，你又来虎劲儿了，你跟你奶学呢？你奶那菜刀拿去好几年，现在还没给送回来呢。啥事拿的？大概呗，说旧的换新的，这个旧先拿走，到最后给你新的给你送回来。他妈今天都10多年了还没送回来呢。那是不是你家没人啊？人送啊？咋没让我们家没多少人啊？他没给送。这冰箱指定不能。这我不能信了，这回我都让忽悠一回了，这我不能信了。我奶也不认字儿，也没文化，她让人骗好忽悠人，你就信我的，我不带上当受骗的。你这也得受骗。他说了，要不然你就卖他600，完你哥添新的买个新的，添点，完然后吧，他说要不然你就要是信着我的话呢，就是以旧换。